这有点远。哎，刚刚就可以，之前就可以，现在就不行。怪异的判定。没事。我不不不不不。应该还得可以再看。还可以再一次。我没知道，我只是在转他而已。快死了。嗯。我打两个。不愧是队长。真不愧是队长。还我现金。你发现 bug 了吗？我觉得他是个 bug。对啊，我之前也有这个 bug。做完之后还可以把钱拆掉。现金三比零，所以到底是，但是都会给两张，没有，一张，我都一直一张欸，你是不是？不是，嘴巴有点坏啊。啊，没有啦，我之前打的时候都是一张啦，不是都给两张啊？他骗了，他之前打都五张，是不是今天都不太一样啊？我要做的那个东西叫炫鸟的爪，炫鸟欸，炫鸟的爪，对，的爪，的爪，很爪哦，炫鸟的蒲爪，我要吃饭啊，我压到猪，我要摸它，你把它丢到火锅旁边呢、啊？把它丢到对啊。是哦，他就一直跟着我屁股后面啊。摸他摸爽了，他就会没有选项了。在你屁股后面，在你屁股后面。哎、欸，是要炮击。你曾经一次拿到四张，哇！害羞。哎，我探险队，拿那么多会下地狱啊？会。
上，没有人会上天堂。没错，第一个下地狱的就是你，左边。啊？帮我 pass。他下的第一名称叫做右边的地狱，永远偏右边，还快受不了了。希望不要再打到断线了，记录档真的是很难弄。干嘛？你今天打到断线啊？我看。哦。我看那个真的没救。我画面就卡了一下 ，OBS 就断掉了。而且你最近开台太多了，该休息。狗狗。哦，抢耐心工作，看到了。好，不走了，不走了，不走了，回家去了。我就趁奈斯不在才玩呢，不然就被他嘴，很难过哎。我没真的要包包，我的命要没了。没关系啊，帮你补啦。不过等一下，我好好好，我好了，我好了。我在哪里？哦，我下来了。不是，我不知道在肩膀还是在头啊。要先确认啊，看自己在哪里。对啊。我控糖啦，我捡到尖锐石了，我控他，快点！好，你控啊！完了，我的头！快点，可以！他的头转两圈！哇！你让我好丢脸呐！我来！哇！来了！哎呦呦呦！哇，你好棒！锐石自己打，自己的锐石自己打。自己打好，准备喽，再控哦。啊，红眼了，算了。我打尾巴好了。还确定是全年龄向的吗？没有啊，当然不是啊，很久都不，很久以前就不是了、欸是啊。是啊。对啊。我台一定要是满十八岁才能看的。我也是满八十岁。哎哎哎！把我吹到冰里面来。哎呦，哎呦，抖、喔。还有一只脚没破。晕了，哎，头也破了，哎，再来，嘿，嘿。飞上天吐吐东西，
你还没撞到我，笨。哦哦哦！得得得得得哎，队长说话，队长说话了。说起说起啊，来。感受到了，就是这个位置，我感受错了。我来了，我来了，我来了，他追我，我来了，你们。有人排队。哇哒！我聪明啊，他飞到陷阱上面嘲讽我们。抓不到我，你抓不到我。哎，我都差点打通万了。哎，刚才没有摆 pose。我要按了啊，来不及，我已经按出来了。通弹。队长把他踢了，队长。哦，我终于知道奈斯那时候说什么，一个数字在跑是什么意思。我拿其他武器都没有这个数字。就拿虫棍会有这个数字，他说这个是虫子飞行速度，然后速度一直在加来加去，减来减去。暴击术！哇塞，这把青弩怎样？烂的跟鬼一样！烂的跟鬼一样！没错，什么都不能打。什么弩啊？那是公会员票的，我们在打的祭典弩啊。装饰用的，而且好看呐、啊。真是垃圾、欸！话说，这一版我的通二宿舍还是可以沿用吗？我现在觉得它好像没越来越不怎么样。你要找通二宿舍你都不怎么样，我是该有的、欸。我是喜欢打啦，觉得很爽而已。我帮你看一下，我看到是该有说。我看是就是夜结膜继续升上去还是 OK 啦，但是我是怕通二不太好那个。欸欸岩杯青弩也是通二宿舍。对啊，对啊，这两把。可是他的彗星。岩杯就好了。那彗星好像没有。哦，船爪的35%耶，好高、哦。对啊，船爪的很高。就用船爪、啊，他还捡气弹宿舍，好强、啊。捡气弹好像重要耶，现在。我不知道他在干嘛。好，彗星岛，彗星呢？这个版本要选彗星岛的。呀、yeah. 哎，白痴弓箭来了。
哎、欸，我去投，我去投。我想说你要软的别的。我不是软的、啊。那我看你趴在那边。我是要他的这东西呀、啊。哎呀，弄丢。哦，对，我要变废物。我带错蛋种，没关系啊。对哦，完了，靠你的同一仔。要飞到何时？这怎么飞？三。冲枪表示累，可以撞。啊，转身没了。哦，可以，刚刚好。被我捡到尖锐丝，我警告你。没事，左边我帮你喝了。好好。啊，晕！呜，大丈夫，大丈夫，大丈夫，救！狂被踢下来，不怕了，他不怕尖锐丝了。哎呦，被撞！哎，我突然就接了一个拳弹，自己都吓到。我可是上不去，哇！我用弓箭装成功了耶！
好。艰难关。一个不小心会起粉。好奇。卡在后头。到底面对哪里呀、啊？我们要死吗？死趴了，可抓了，可抓了。哎、欸，我没带到陷阱，上一场用掉了。我就躺着，躺着很好，我喜欢躺着。看我这个衣服加上冰属性的状态，变白色的。哦，啊，啊，没了。我靠！哇！安全。哇，好丑、哦！破色的重牙，简单来说就是没刷牙了。哇！黄的。那没刷牙就不会蛀牙。是这样吗？你看他蛀牙过吗？我也是没听过某的牙齿有蛀牙过。我是不知道他们会不会蛀牙，他们可能不太爱吃甜的，很丑、欸。拍照千万不要眨眼睛，就是这样。死亡一瞬间。咦？我先开一个任务好了，你们先打、啊。将按键设定选项，游戏键盘远距离。38张，还有。16张。道具选择长按。4张。选择弹药，啊不，我这样不，我不拿青弩补了、欸、我要选快捷键，要多按一颗键，可多按一颗键我不能调视角。啊！因为我想说，
他选道具是要按注意课件再按滚轮，他想说交就交换嘛，我就是改成要弹药之后按滚轮，不行。道具选择黄火。关 OBS 的麦还是要关这边的麦，两边都要关，很麻烦。要加要先走吗？啊，你们先打。好，好啊。那走吧。我去关个台好了。你只是说太刀而已。我觉得全，那武器都不好看。关麦。好啦，今天先到这边好了，因为在他们在打麻将，就是有点。让人讲顾不到其他人的感受嘛，有点又很不好意思，所以想说今天就开台开到这边好了。那就感谢今天收看啦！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帮我点个喜欢；想继续看其他系列，帮我点个订阅。我是繁星，我每天都在 FB 七点直播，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！辛苦大家啦，晚安。